每到过年都会是想着回家了。不回去了，后年没回去了。也是回乡下。妈，我现在已经在路上了。快点，快点，快点！来，妈妈。爸妈，新年快乐。这个世界上有一种冷，叫妈妈觉得你冷。36岁的陈伟来自外乡，在上海已经打拼多年，不仅事业有成，并且有了一个交往一年多的女朋友，但是他并不急着要结婚。他是一个上海人，他的工作是到处跑，在上海的时间不多，过去的一个月时间我们只见了2个小时。然而住在小山村的父亲陈科元却希望他早点结婚。您到外面去，那亲戚朋友那里他们都要问呢，怎么还没结婚啊，还没结婚，好像你这个儿子肯定有什么不对。结婚这个事儿，我觉得不管年纪多大，不管你有什么压力，你不是因为压力去结婚的。过年我们最想实现的就是陈伟的女朋友一定要来。我就想你把你女朋友带回家了，总在想，天天想。要是不来的话，我们就表示遗憾了哈。2017年的农历春节即将到来，父母希望陈伟带着女友回家过年，但陈伟却一直不置可否。为了让儿子带着女友回家过年，老父亲也算是费尽了心思。父母的一片苦心也让陈伟重新审视自己和家人的情感关系。就我那个时候已经毕业4年了，我过年回家，我兜里只有200块钱，所以吃年夜饭的时候我爸妈拿出一个红包来给我，那时候我拿着红包真的是强忍着眼泪，这么多年了，红包我一直留，我就一直在想，我在这个红包里装点什么东西还给他们，对得起当时他们对我的这个感情。陈伟终于决定远赴香港向女友求婚。你要先唱。挺好的，勤俭持家。2017年春节，陈伟终于带着女友回家过年。这个大的跟我们的。哎呦！父亲希望儿子尽快完婚，在今年他能否达成愿望？父子之间又将面对什么新的问题？2018年春节，故乡年依旧的故事继续为你讲述。每年10月是山里人最忙碌的季节，山上砍下来的毛竹经过简单加工后需要马上运往山外，这是山里人过年之前最主要的收入来源。但是今年陈科元却没有空去打理自家山上的毛竹。春节前他有一个更重要的计划。经过去年一整年的努力，儿子终于听劝做出了结婚的决定，这让陈科元老两口很有成就感。上海媳妇很不容易娶到的，对不对？能够娶到一个上海的媳妇，我不是很得意的。
过几天就是儿子陈伟结婚的日子，婚宴摆在离家一个多小时车程的县城里。按照村里的习俗，儿子新婚的第一夜应该在家乡的老房子里度过。这个是称，这个是新，这里一边如意，这个叫称心如意。孙超然，我爱你。好，来，有请新娘的父亲把新娘的手交给新郎。我们也请新郎的父亲给咱们简单说几句好不好？我是陈伟的父亲，一个乡下不起眼的小老头，但是我有一个比较优秀的儿子。祝愿新郎新娘。早生贵子，也是早生贵子。祝新郎新娘同甘共苦，相亲相爱，白头到老。谢谢。这个话怎么讲讲哦？我想了好几天这个，他们都是外国的那个上海的，我们是乡下小老头，就是乡下小老头。结婚的当晚，陈伟因为应酬没有回到乡下来住，夫妻俩费了老半天心思准备的新房没有派上用场，这让陈科员非常失落。三年前，出于对父母养老的考虑，陈伟在县城里买了一套房子，但一直没有装修。新婚之夜，儿子没有回老家住上一晚，这让陈科员觉得在村里很没有面子。他想起了县城里的那套房子，如果春节前装修好，让儿子能带着媳妇儿一家从上海到安吉的县城过新婚后的第一个春节，至少会让陈科员心里舒服一些。装修成了2018年春节前陈科员的头等大事。在乡下改建过自己的房子，陈科员觉得自己有能力设计县城里的这套单元房。不过房子毕竟也要给儿子住，总也得听听儿子的意见。但几次通话下来，他感觉儿子对装修并没有多大的热情。你现在要把我给你弄，不要去的，我弄了他干。想叫陈伟出出主意，他不过工作也是很忙的，推呀推的就把时间都已经来不及了。这是一个很大的问题，就是你每个季度每半年要公布的这个报告太多了，你有没有什么别的方法可以批量的来做这个事儿，而不是一个一个的写？年关将至，陈伟的繁忙是父亲无法想象的。是上周开始出差到北京，然后从北京到厦门，从厦门到杭州，再去南京。你会发现你忙起来的时候，你就跟在全国到处乱转，然后一个月的时候30天，可能你有个5-6天时间是在家里。那下班把它补充成多少时？经历了事业的上升期，人界中年的陈伟开始感觉到来自工作和生活的双重压力。原先你可能要扛的是一袋米，现在你可能就是顿时觉得自己可能将来要扛一座山，你知道吗？
这个就是我的 KPI 之一。而且你知道你是应该是这个 KPI 的主责任人，你必须要去在一定的时间里面这个完成这个事儿，这个叫经营。就是当你发现你是经营家庭的主要责任人的时候，那这个压力是不一样的。外滩的灯火曾经点燃着一个外乡的年轻人在上海打拼的梦想，但也让置身于这片灯火之中的陈伟很少有闲暇回望自己走过的路。接连接到了好几个父亲想要讨论装修的电话，但都没有时间和父亲好好沟通。好不容易有个休息日，陈伟终于可以静下心来过问一下装修的事情。尤其是这种大理石，它会很滑。厨房换成镜面的，要不然你知道吗，会多一个流程。我爸发给我的那些照片我没法忍，就是都是一些号称带什么自然花纹的纹理的那个什么大理石砖，一定要是素色的。我家里不能出现这种东西，出现这种东西我会拿个锄头去把它们都挖了扔掉的。最近网上也很火，叫有一种装修是爸妈的装修，就区别还是挺大的。比如说这可能是我们喜欢的床，我们喜欢的这个床头柜，然后我们喜欢的桌子，其实原则上你看上去也很简单，但是最后呢它可能就会变成爸妈喜欢的床，或者说爸妈喜欢的窗帘，这里有旭日朝阳，这里有大牡丹花什么的。有时候你在网上看了你就笑一笑也就过去了，但后来这个事情发生在你身上的时候，你真的还是更加感同身受一点，对，差别还是挺大的。本以为一个小房子让父亲简单处理一下就好了，通完电话陈伟才感到了问题的严重性。如果再不回家看看，还真不知道父亲会把房子搞成什么样子。这是装修队的地方。哎，哎，妈，认识爷爷吗？对呀。我把您那个阳台的那个水池取消了。洗衣服怎么办？对，那洗衣机洗。哎呀，那个不好洗衣服。太难看了，那玩意儿。他那个意思呢，就是外面就不能放洗衣机，不能做那个水池。能做。就是，但是呢，他妈妈的话呢，其实一天到晚就要玩水的，就要洗的。你在哪里洗洗啊？到南湖里洗洗啊？过年肯定要到这里来。今年的那个，现在人家都今年冬天，我上次来过这个一次，那是好热闹，好热闹，啊。你是不着急，我们着急。我早就跟你老丈母娘早就讲过了。我说新婚之夜没回家，对房子的装修又不积极，儿子的态度让陈克元终于忍不住，把憋了许久的话说了出来。如果要到他们那里过年，那我不是等于搞了这个家造女婿造到那里去了，对吧？什么？儿子都卖掉了。二位，嗨。哎，你这不是人家看的？不认识，不认识。陈伟不是不明白父亲的良苦用心，但是父亲的审美，他实在无法接受。不论是巴洛克式的，还是那种欧洲宫廷式的那种。柜门啊，立柱啊，这种什么什么，还有那种 KTV 式的射灯啊，还有什么，很豪气的这个背景墙啊，其实它再简单一点，我觉得都行，就这东西比较有就行。时间又过了半个月，山里人砍竹子的活儿都已经接近了尾声。当心啊，冒着来来。
眼看着初冬来临，但父子间关于装修的矛盾还在持续，工程的进度令陈克云非常担忧。晚点再说，我知道了。那就是从这里到这里是冰箱，这么你这个会把卧室的格局搞得非常之奇怪。厨房的格局，厨房你们又不进去了，你有什么关系啊？这个厨房太小了，不太适合放双开门的。你在这里放个冰箱，主要是我过年的时候，你这么多客人来了，我要。不过在这里呢，要稍微好一点，这里回去街上网友，但我们农村的不同的。你到过年。尽管很多观点和儿子不同，但陈科员的装修热情丝毫不减。儿子陈伟从小就是个自立的孩子，大学毕业之前很少让父母操心，现在结婚成家就更不愿意让父母操劳了。跑了，这让陈科员既欣慰又失落。装修房子是目前陈科员觉得唯一能帮儿子的大事儿。45.4，46个平方，不得了！怎么才这么少啊？91个多平方，我去地板一量嘛，才50个平方。50个平方嘛，再加那个卫生间跟那个厨房嘛，10个平方，才60个平方。我说怎么这么少？到哪里去了这个地啊？不知道公摊面积有这么多。装修在父子二人的磕磕绊绊中往前推进。这是个桌子，你得绕着走。尽管矛盾时有发生，但陈伟突然发现，这几乎是十几年间父子俩交流最多的一段时间。你要铺瓷砖是多少来着？70-80一平还是多少？陈伟似乎又找到了当年离家上学之前的感觉。怎么70-80？元旦的3天假期，陈伟有机会乘坐朋友的私人飞机，带着上海的同事回到安吉老家。翱翔在故乡的天空，陈伟第一次以这样一种视角凝视着这片生他养他的土地。在这30多年的时间里面，你没有从这个角度看过你过去10多年吧这个生活的地方。可能那一个小山头那一条路就是你的记忆的绝大部分，对，但你从空中看的时候，这个感觉还是挺特别的。那时候就突然感觉好像有什么东西击中了我。我以前一直认为我们是在装修一个房子，那后来那一刻我突然觉得，其实我爸可能是在营造一个家。当你觉得父母在用这个努力和感情营造一个家的时候，家里的这个窗帘是花的还是白的，可能就变得不再那么重要了。后来我也就明白了，20多年的山脚下的老房子是家，然后正在装修的房子是家，而上海的房子，这个包括梅龙的我太太的爸爸妈妈住的地方也是家。所有的人在一块，这个相互之间非常的温暖，这个才是家真正的意义。离春节越来越近，村里的家家户户都开始为过年做起了准备。番薯花
山里人过年待客的主要零食。番薯蒸熟捣成泥，和上面粉，经巧妇之手煎出各种各样的花形。再放在油里煎炸，年味儿在你来我往的热闹中变得越来越浓。距离农历春节还有15天，安吉下起了今冬第一场大雪。伴着飘扬的雪花，陈科员新房的装修正式完工。把生个龙凤胎，把生个龙凤胎往里吃哦。今年过年完成了个大事情喽，新房子可以住了，可以到新房子来过年了，是不是？我睡觉都喜庆了。还有一个事情没完成啊，他妈说要包孙子啊。阳台这个事情呢是这样，你看那边时下有9家是要放一个水池，村委呢他要放个猫窝的。屋顶呢就是按照他来讲呢，全部平的，边上面石膏先贴一下，筒灯也不要，灯带也不要的。我的呢意思呢就是四面都给它装起来，灯带也要装，装起来效果就好一点。本来我们不统一的，现在还是有50%依他的，50%依我的。因为去年拍摄纪录片《回家过年》上了电视，陈科员夫妇成了儿子公司里的名人。公司专门请人拍摄一段视频，要在公司的年会上播出。3、2、1，开始！今年过年，小两口回到新房子里来过年，吃团圆饭，耶！完成了年前的头等大事，陈科员心里舒坦多了。为了完成他的春节计划，老两口专程到上海，邀请陈伟在上海的一家子人到安吉过年。新年快乐！一年更比一年好。好了。好了。已经带着一家人风风雨雨走了一辈子的男人，他们身上最相同的就是那一份对家的承担。这是中国男人的一种家庭责任，支撑起了千百年来每一个中国家庭一直延续着的温暖亲情。